应该不是这里，应该这里是机车的，不是，这里是脚踏车的。那怎么回去？应该不是这条路，这应该是，因为那个路一看就好像有点像是脚踏车的。一档嘛，对不对？不知道，反正有入档就是了。没有啊，嘿。没有啊，没有入档。前面有位，前面好像有路。
要吗？后面其他门就出不去了。不知道，应该沿着这个可以骑出去吧？一个坡上。对啊，这口径要很好的啊，一直放一直放。